还是看一把《死神的孽息》啊，再看看有没有什么就是我们没有见过的一些神秘的跳点。打的是牛仔，哎，前锋牛仔疯牛组合配机械先知。嗯，这套阵容有一说一不是很硬啊，有点薄，对吧？因为他这边搬的话，我觉得怎么也就搬了一个佣兵。搬了佣兵，如果当然他们也不知道对面是聂西啊。如果知道是聂西的话，其实选一个守墓人救聂西的人是比较舒服的，因为他不怕那个聂西的一个遁地。勾板子抓牛仔，这会不会太那个什么了一点？哎，看见足迹了，他这边是瞄到足迹了，落地下来，漂亮！真的，一丝丝的足迹啊，一丝丝的足迹，屠皇的势力，这把就是屠皇的势力了。他在追牛仔的过程当中是看到了机械师一丝丝的足迹，就我刚才看到的时候也看到，但是因为我们是知道这后面有人的，你才会往那个方向去看，才能看到那个足迹。一刀开技能，好了，那牛仔这边管自己修，机械师管自己溜，能拖多久拖多久吧。落地一刀，人带走，很舒服的一个节奏啊，很舒服的一个节奏。这里机械师已经知道跑不了了，啊，娃娃摸一下电机，赶紧修起来，看防守了。前锋56%。距离有点远，一波牛仔是最近的一个点，但是牛仔这边来救不一定好救。牛仔带薄命，现在带薄命的很多的，他这边过来应该是会给牛仔的电机这边插个眼，倒不是说一定会去追牛仔，看一下如果能看到目的电机不动的话，这边应该是有反应的。嗯，防前锋的话，前锋要拉一波球，对，提前拉球。哎，那不是定点给他跳吗？救下来一刀，还行，没打双挡，没打双挡，穷者就有机会保平。这一刀万一打在前锋身上的话，这个吃一个双挡，这把穷者就裂开了。这边好像聂西还想来追一追，想把机械师的娃给打了。过来一半，漂亮，插个眼，还能看见机械师的一个位置。哇，死神的聂西有一说一啊，这个节奏的连贯性打得非常非常的好，每一波的防守，每一波的追击都是。并不是那种很固化的那种，对吧？就是追双倒或者说干嘛的，他的一个想法还是非常非常别致的，就有自己的一想法，然后通过自己手上面掌握的一些信息来打出一个更好的局势。插个眼，差不多该回去挂人了，这边一个跳用完，一勾一刀，漂亮，届时将自摸起来。换挂还是亏的，毕竟有一个换二挂的人。我觉得刚才追一刀牛仔呢，就可以去准备来抓这边的机械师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牛仔受伤，前锋受伤，他们是不好救人的啊，他们是不好救人的。你让先知来救呢，不一定救得下来。一刀抽，哎呦，帅呀！我要是有这抽刀，我也很帅。可惜没有。啊，可惜没有这个抽刀，他的几轮抽刀都非常的帅啊！啊，现在差一台电机了，这边挂到最后一台遗产机，二挂，牛仔这边可能要交一个自摸，摸了88%，前锋这边要配合着先知一起救人，因为单先知不一定救得下来，或者说很难救下来。好，这边知道了，眼已经插好了，干扰这台电机再补一个眼，这边跳过来两连，落地，拉球走，牛仔一起来救先知，这边抢电机。电机80%，这里是牛仔把人给勾了下来，帅呀！来一刀全员残血，回身过来找这边的前锋，前锋电机修到差不多90%，聂西这边能量不够啊，一切都不好说，看一下他的天赋，他的天赋是封窗封到底的，那其实这边可以开始插眼来封这边的门了，不。再一波，我去，帅！外面要重新开一台，这台电机摸不了了。外面要重新开一台。这里即使把机械师摸好，牛仔摸好，
都不能够在这边打开门战。为什么你要在这边打开门战？很难受的，就是首先你要有一个人来救这个前锋，那就是前锋加这个人两个人，还有一个人家压电机三个人，这三个人过来抛开牛仔和机械师，至少牛仔和机械师里面要有一个人派过来，那么这个人是没有自摸的，就是至少有一个人没有自摸，而且前锋有可能就已经要拖过半了，那么就是对吧，戒指上挂飞，前锋上挂飞，牛仔交掉自摸，戒指交掉自摸，这个开门战千万不能在大门打。一刀，好，这个是交掉自摸的。那里怎么说，哇，然后再来打的话，大门这边的电机可就压好了，这里是机械师交掉薄命把人救下来，应该是要赶紧把这电机点开，机械师再来救一波人，那就是两边的电机其实压得差不多了。先知半血准备贴门，后面还想来掏一手，看见了看见了看见了，看这波跳，哇，我的妈，这大哥你也太凶残了吧，这个跳，他的第三下跳感觉这个位置把握的怎么能这么准。好了，现在跳的 CD 好了，打一刀，然后补跳过去防守，看电机直接点亮一刀。刚才跳感觉会好一点啊，还有的打还有的打，至少保平还是有的，骗了一手，哎呦，这刀抽刀没打中。这把关键还是牛仔的那一钩把机械师捞下来了，要不然这把求生者甚至有可能会被打成一个三抓什么的。那边前锋的门应该已经开掉了，走了。牛仔这边有地窖，先知来看一手，机械师这边要冲大门，砸一个头，镜头给到牛仔，这一局看就能不能四跑了，加速过去，往前走，不，翻板，机械师你快走，先知你快走，我要跑地窖。帅呀，我的妈呀，哎，这把这个聂西打得这么好，打得这么好，最后被打了一个四跑，求生者这边就是配合的太好了，该做还是，我觉得怎么说呢，聂西中间贪了一波也有啊，如果不贪的话，其实我觉得就是在那个二挂机械师上面早点挂上的话，应该是平局能保下来的，但是他就是想要去争取一个多抓嘛，也没什么问题啊，毕竟是排位，能多抓就多抓。